俗哥说电影包你能听懂，今儿给大伙聊一部美国的科幻片《进化危机》。影片一开场，一块外星球的陨石不怀好意地朝着地球扑了过去。消防员逗逼哥为了能在即将到来的考核中过关，带着自己心爱的充气娃娃来到野外的一个小木屋进行训练。当这哥们儿正给充气娃娃做人工呼吸的时候，刚才说的那块陨石火急火燎的就冲着他过来了。逗逼哥一看大事不好，扭头就跑。他虽然捡了条命，可他那辆车没能跑了。逗逼哥一看，当时就蒙圈了。生物学教授忧郁叔和地质学副教授酱油哥是一对好基友，当得知有陨石掉下来了，两人急忙开着车就赶了过去。在现场守了一夜的逗逼哥看着自己心爱的车被蹂躏的体无完肤，这心都碎了。逗逼哥说，这个不行啊，你们得赔我钱啊。警察说，这是老天爷干的，你还是节哀顺变。要说这陨石的冲击力可真是不行，直接就把地下80英尺的洞穴给砸穿了。忧郁叔和酱油哥来到洞穴里一看呢，发现这陨石跟刚出锅的臭豆腐似的，还冒着热气儿。两人用锤子一敲，顿时从里面流出一股不明液体。回到实验室，忧郁叔通过显微镜发现陨石上的这些单细胞生物不仅可以迅速的分裂，而且还能进化成多细胞的生物。逗逼哥由于一晚上没睡觉，考核的时候是精神恍惚，五迷三道，这哥们儿一不留神差点把自己的小弟也干掉。哎呀，要说逗逼哥这车是真抗造，虽然摔的是鼻青脸肿，但依然的坚挺。转场之后，忧郁叔和酱油哥带着学生来到洞穴，打算把陨石给弄走。当他们进入洞穴一看呢，发现地上白茫茫的一片，短短一晚上的功夫，洞穴里就长出了一大片的小蘑菇。忧郁叔用手随便的一划了，发现地上全是虫子，这下可把大家伙全吓尿。原来这种外星生物很难适应地球上的空气，于是便利用高科技自主研发能够呼吸的空气。忧郁叔和酱油哥通过观察发现，这种外星生物不仅进化的快，而且分裂的速度也非常惊人。忧郁叔说，这可是本世纪最伟大的发现，谁都不能说啊，咱俩能不能走上人生的巅峰全靠这玩意儿。转过天，当忧郁叔和酱油哥再次来到现场的时候，发现已经被军方给控制了。军方的负责人王大白一见如故，上去就把忧郁叔给抱住。原来忧郁叔以前在五角大楼干，由于出了点差错被贬谪到了大学教书。忧郁叔之所以对这件事这么用心呢，就是企图通过这次的发现能够先一翻身。三个人正聊着的时候，疾病管制中心的资深研究员冷淡姐风风火火地走了过来。冷淡姐说，这么大的事儿，你怎么不及时汇报呢？这不是开玩笑吗？王德白说，感谢二位的发现，这儿啊已经没有你们俩什么事了，赶快回去吧。虽然哥俩据理力争，但胳膊毕竟扭不过大腿啊，两人骂着街悻悻而去。没过几天，忧郁叔和酱油哥就跟王德白和冷淡姐对簿公堂了。哥俩希望能够参与对外星生物的研究，可王大白根本就不答应。王大白说，忧郁叔这孙子以前出过重大的失误，所以这次的事绝不能让他介入。原来忧郁叔在部队担任陆军高级研究员的时候，将自己研发的还不成熟的炭疽疫苗注射到了14万官兵的身上，导致这些人整天的跑肚拉稀，一脸的懵逼。输了官司的忧郁叔和酱油哥刚走到办公室门口，就看到门被人给撬。两人进去一看，发现之前所有的样本和研究资料全都不见。为了拿回自己的研究成果，哥俩趁着夜深人静就摸到了王德白的基地。两人来到洞穴里一看呢，发现这里都培养出小动物。当这二位正瞎折腾的时候，冷淡姐带着人突然出现。而就在这个时候，一只飞虫撕开酱油哥的衣服就钻了进，随后酱油哥被送进了医院。医生说，从目前的情况来看呢，只有从直肠进入才能逮住那虫子。护士说，我去拿润滑剂。医生说，人命关天，没时间。随着酱油哥的一声惨叫，医生是手到病除。虫子出来之后，由于无法适应空气，当时就死了。到了晚上，逗逼哥在俱乐部的 party 上义务当服务生，龙套叔拿着香槟酒正在等老情人约会的时候，已经进化成小怪兽的外星生物吭哧一口就叼住了龙套叔脚脖子，不容分说就把猎物拖下了水，把老情人吓得是花容失色，扭头就跑。转过天，忧郁叔和酱油哥刚走到办公室门口，发现逗逼哥正在等他们。逗逼哥说，昨晚上我们俱乐部有人被怪兽给吃了，我们在追捕他的时候，这家伙由于倒不上气儿，当时就挂了。你们二位可都是专家呀，瞅瞅这什么玩意儿。这时候镜头一转，几位大婶正在家闲聊天的时候，小怪兽突然就出现。由于这玩意儿长得四不像，引起了几位老阿姨的极大兴趣。其中一位手欠刚想上去撩拆一下小怪兽，就被咬了一口。也不知道是老阿姨有毒还是空气的毛病，咬完之后这小怪兽就死了。很快接到报案的警察便来到了大婶家，得知消息的忧郁叔三人也跟着赶到了现场。他们在大婶家附近呢，发现了大批外星的怪兽，不过由于这些怪兽无法适应地球的空气，基本上死的都差不多了。但有一位坚强的母亲用最后的力气生下了自己的孩子，这只更加进化的小怪兽显然已经能够适应地球的环境了，很快就扑棱着翅膀飞走了。小怪兽飞到百货公司，把正在偷衣服的龙套妹给叼走。而就在这个时候，忧郁叔等人赶到，
三个人联手很快就把怪兽干掉。刚刚得知消息的州长坐着直升机来到了基地，说你们这帮混蛋，这么大的事都不向组织汇报，还想不想干啊？现在到底什么情况啊？能不能控制住局面啊？王大白把资料递给了州长，说情况还是比较严重。州长看了看，说这都什么乱七八糟的，我看不懂。冷淡姐说，州长请看屏幕，从目前的形势来看，如果再不采取有力的措施，美国将在2周之内彻底的完蛋。你这州长也不想干。州长一听当时就懵了，说你们下一步打算怎么办？王大白说，借东风用火攻啊，我们先组织附近的老百姓撤离，然后一把火把那帮孙子全给烧。而就在这个时候，有人发现这些外星生物已经进化成了灵长类动物，不仅凶狠残暴，而且智商也高，把监控器全给弄坏。这帮人正蒙圈的时候，外星生物突然就杀到，差一点就让州长交了饭票。幸亏这逗逼哥机灵了，一枪把外星生物给毙了。州长说赶快行动吧，采取一切下三滥的手段，必须让这帮孙子联合完。回到学校的办公室之后，酱油哥无意中把火柴扔到了采集的样本上面，然后神奇的一幕就出现了。酱油哥说得赶快通知王大白，不然可就是灭顶之灾。冷淡姐急忙给王大白打电话，可王大白根本就不接。这个时候，忧郁叔无意中从冷淡姐 T 恤上的化学元素周期表上获得了灵感，发现硒能置外星生物于死地，可时间紧任务急，根本无法在短时间找到足够量的硒。这个时候，忧郁叔的学生大胖和小胖跳了出来，说洗发水的主要成本就是硫化硒，咱就多买点不就解决了。转场之后，逗逼哥等人开着装满了洗发水的消防车赶往现场，而这个时候的王大白已经命令手下向外星生物发动进攻了。这些外星生物见火就发了，而且越来越大，很快就变成巨无霸，把看热闹的州长当时就吓尿了。影片的最后，忧郁叔等人开着消防车找到怪兽的罩门，把一车的洗发水全都射了进去，一物降一物，怪兽很快就嗝了屁。看完这整部影片，我们还是来首唐诗压压惊。电影拍的挺搞笑，外星生物好龙套，看到最后才明白，原来就是一广告。